首先取一张正方形的纸，将纸对折，稍微用力压出折痕。再次将纸对折，把纸打开，将四个角分别向下折，现在您的纸上会出现两个十字折痕，把纸翻过来对折，折痕同样要压得很明显。把纸再翻过来，现在您的折纸应该是这样的形状，像这样把两边向中间处挤压并折好。另一边也重复同样的动作。将这四个角向反方向折，然后再依次向外折。现在您的折纸应该是这样的，接下来将两边向内折，将尾部的三角形向内折，然后将两边的角塞入尾部的三角形中。像这样将青蛙折两下，然后让它自然打开。现在您的小青蛙就折好了。